田馥甄台南鹽田再開市，率粉絲說祝詞感謝天地萬物，金曲歌王也來了。記者黃旭為台南報道金曲歌后田馥甄昨17日起正式從台南井仔腳鹽田為田調。Live in Life 野地小巡演揭開序幕，首站連唱2場，舞台以着瓦盆鹽田景觀打造，讓觀眾們在近傍晚悠閒享受景致震撼，不同於昨帶着針織網帽，搭配白色上衣與我黃色長褲的波希米亞風造型，田馥甄今18日穿着粉藕色平肩吊帶長裙搭配草帽，更顯仙氣翩翩。他開唱緩緩從側邊直接走上鹽田中的舞台，還開心轉圈圈，享受沐浴在鄉野鹽田中的歡快。演唱現在是什麼時辰了？他開心表示，現在是什麼時辰了？是我們用音樂相聚在一起的時候。曾在小巨蛋敲木魚為歌迷誦經祈福的他，此次戶外開唱，不忘帶領粉絲說祝詞，表達對大自然的敬畏。他談到此次為了田調陷境走遍大江南北，所到之處他都會和工作人員圍圈圈念祝詞，表達對大自然萬物的感謝。他也邀粉絲放下手機，閉上眼睛，雙手合十，享受大自然風聲、雲的移動等。他表示，親愛的大地母親，天地間眾神與森林，謝謝海浪送結晶到我們面前，感謝你讓我們今天這麼美好，祈禱福音不要再忘詞了。說完全場齊聲福頌感謝你，氣氛好不莊嚴。田馥甄此次開唱可說是最刺眼的演出，以落日為背景，製出 ABC 歌單。A 面主打歌， B 面冷門歌，再加上 cover 私心翻唱，他打趣粉絲都因太陽皺眯了眼，不忘提醒粉絲要做好補水，以免小花枯萎了。除了適合大自然的歌單應景開場，他特別選歌是要聚焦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非常重要的。身體都知道承載多少情緒與慾望，有慾望不需要太嚴重壓抑，但不要太貪。他談到自己從104歲的外公身上學到中庸之道，笑說外公每天早上一杯高粱，自己愛喝就是像到外公。但他知道什麼是適可而止，這是我還要學習的。而後演唱獨善其身，身體都知道等歌，向粉絲揚言要用大自然萬物灌溉你們的身心靈。金曲歌王許富凱昨才在小琉球工作，今也專程趕到現場支持。